啥子？上面去。谢谢郎家。兄弟，我看你思想品德不学好，你人还刚强卖得饱，别个老人家不大的倍数都要大的岁数，你晓得不？人得住天在看，你娃就是个混蛋。关你屁事！哼，关我屁事！大路不凭旁人传，你这种人都要该遭天谴，心不端的行龌龊，你娃找个工作都要出头。1、2、3开，邪不压正，请看驸马的无影脚呀！